在娛樂圈這片永遠不缺驚濤駭浪的海域裡，謝霆鋒的名字似乎總與某種鋒利的、不馴服的稜角綁定在一起。然而這一次，稜角刺向了他自己。近一個月來，全網各大社交平台的輿論場幾乎被同一道聲浪席捲。謝霆鋒不配當爹，這5個字像燒紅的烙鐵，穩穩地按在了他公眾形象的脊背上，伴隨着無數自媒體博主義憤填膺的表情分析和評論，歐里素以罵記的尖銳指責，一場鉗對他個人家庭角色的審判，在算法和流量的推波助瀾下，迅速演變成了一場全民參與的道德圍剿。人們翻出他過往在訪談中談及離婚後生活的隻言片語，截取他與前妻像柏茲在公開場合的微妙表情，放大他與2個兒子同框時那些被狗仔隊偷拍的模糊照片裡的每一個細節，試圖拼湊出一個缺席父親的鐵證。那些標題聳動的短視頻裡，他的沉默被解讀為心虛，他的忙碌被嘲諷為冷血，甚至他臉上任何一個不帶笑容的瞬間，都被渲染成對血脈親情的漠然。輿論的潮水漫過了事實的堤壩，每一個人都像手握真理的檢察官，在鍵盤上敲下鏗鏘的判詞。而謝霆鋒這位從16歲起就習慣用音樂和墨鏡隔絕外界窺探的天王，這一次卻罕言地收起了所有鋒芒，既沒有像早年那樣率給他洩憤，也沒有通過經紀人發一份措辭嚴厲的律師函。他選擇了徹底的沉默，那種沉默在喧囂的討伐聲中，仿佛一塊巨石沉入深海，連回聲都被吞噬殆盡。可就在所有人幾乎要將這份沉默視為默認罪行時，一則來自北海道雪場的鈴聲爆了，像一顆投入沸油鍋裡的冰粒，瞬間炸裂了整個輿論場的既定敘事。事情的發酵往往始於某個不經意的瞬間，但當它形成規模後，便不再需要真相作為燃料。最初只是一張畫質模糊，明顯是用超長焦鏡頭從遠處偷拍的照片，在某個小眾粉絲論壇裡悄悄流傳。照片裡一個穿着黑色高領滑雪服的男人，正彎腰替面前一個身形清秀的少年調整滑雪板上的固定器。男人的側臉被護目鏡遮去大半，但那下頰線條和微微自然捲的鬢角，熟悉的人一眼就能認出是謝霆鋒。而那個少年雖然同樣裹得嚴嚴實實，但從身高和站姿的輪廓來看，恰好與謝霆鋒的大兒子 Lucas 近年的成長軌跡吻合。這張照片最初並未引起太多關注，畢竟在輿論風暴的中心，任何試圖為謝霆鋒辯解的蛛絲馬跡都潰被狂熱的情緒淹沒。但隨後幾天，陸續有定位在北海道二世古滑雪場的遊客在社交平台發出零散的偶遇記錄。有人描述說看到一位氣場很強的男士耐心地陪着一位少年反覆練習同一個陡坡的轉彎技巧，從上午一直待到雪場亮起夜燈。中途那位男士船親手為少年剝開一隻熱騰騰的烤公薯，少年接歌時自然地拍了拍對方肩膀上的雪粒。這些溫暖的細節與1個月前那些鋪天及地的不配當爹的指控形成了某種刺眼的撕裂，就像同一塊布料的正反兩面，一面是粗糙的麻裂，另一面卻是柔滑的絲絨。人們開始後知後覺地意識到，在謝霆鋒任由輿論鞭撻而一言不發的那些日子裡，他的身影其實從未從兒子的生活中真正消失過，只是那些陪伴的瞬間未有經過公關團隊的精心策劃，沒有被剪輯成催淚的親子綜藝片段，他們只是靜靜地散落在狗仔鏡頭未能觸及的私人時間裡，像雪地裡的足跡，若非恰好經過，便無人知曉。事實上，若把時間的指鉗往回撥動一些，便會發現謝霆鋒對於父親這個角色的理解，從來都與他給予外界的鋒利印象截然不同。他出身於演藝世家，父親謝賢是風流倜儻的傳奇小生，母親狄波拉是明豔動人的港姐冠軍。這樣的家庭給了他天生的星光，卻也讓他過早地體會到了聚光燈下親情的稀薄。他曾在多年前的深度訪談中罕見地流露過少年時的孤獨，說父母總是忙於拍戲和應酬，他和妹妹被寄養在不同的親戚家裡，吃的是百家飯，看的是冷暖臉。那種漂泊感讓他很早就立下誓言，若有一天自己成為父親，絕不讓兒女重複自己顛沛的童年。
所以當 Lucas 和 Quintus 相繼出生後，即便他與象柏茲的婚姻最終走向破裂，他在財產分割和撫養權協商中做出的讓步，遠超外界所能窺見的冰山一角。據當年參與過離婚協議而定的一位不願具名的法律界人士後來在私人敘敘上透露，謝霆鋒主動放棄了多處房產的貴族權，只為換取在兒子成長過程中不受干擾的探視彈性。他甚至將自己在香港中環某間盈利豐厚的商鋪股份挖入信託基金，專門用於支付兩個兒子的國際學校教育經費和醫療保險，而這一切都是在保密條款的約束下完成的，從未被當作公關素材進行過任何渲染。離婚後的這些年裡，謝霆鋒的工作重心明顯向立地轉移，他錄製美食節目，創辦特效公司，擔任選秀導師，行程表密集到幾乎以小時為單位切割。但熟悉他團聚運作的人都知道，每年寒暑假的前2個月，他的助理就會開始秘密協調檔期，把所有可調整的通告要麼提前要麼推後，硬生生闢出一整段空白時間。至於這段空白時間他去了哪裡，見了誰，從不列入對外公布的行程概要裡。曾有狗仔隊蹲守在他位於香港赤柱的住所外，連續1週只拍到他獨自一人駕車出入，便草率地得出對兒子不聞不問的列論。卻不知就在那同一週，Lucas 正在新加坡參加一項國際青少年編程比賽，而謝霆鋒的私人飛機當天恰好有過一條前往新加坡的飛行記錄。只是他選擇從機場的私人通道離開，避開所有鏡頭，靜靜地坐在比賽場館的最後一排，帶着棒球帽看完了兒子整整3小時的答辯過程。這些散落在時光縫隙裡的片段，沒有一幀出現在熱搜榜單上，因為他們不夠戲劇化，不夠滿足公眾對於浪子回頭或冷酷無情的二元想象。他們只是沉默地存在着，像深海裡的暗流，表面波瀾不驚，底下卻裹挾着沉甸甸的重量。然而，公眾對於謝霆鋒缺席的刻板印象之所以如此根深蒂固，很大程度上源於他本人對於展示親情這件事近乎偏執的抗拒。他不像某些明星那樣樂於在社交媒體上曬出父子合照，不愧在人同節罰部精心修圖的親子寫真，更不愧在綜藝節目裡借着遊戲環節對兒子說出提前排練好的心情獨白。在他的認知體系裡，親情是一件極其私密的貼身衣物，它可以有破洞，可以有節奏，但絕不能被掛在公共晾衣架上任由路人指點評判。這種觀念在流量至上的時代無疑是一種缺陷，因為當沉默成為常態，任何風吹草動的負面猜測都會輕易佔據闡釋權。回顧過去幾年，關於他與2個兒子關係疏離的報道幾乎每隔幾個月就會捲土重來，有時是因為象柏茲在社交平台分享兒子下廚的照片而被解構為單親媽媽的辛酸，有時是因為 Lucas 在採訪中隨口說爸爸很忙便被截取成父子關係降冰點的證據，甚至有一次近因為 Quintus 生日當天謝霆鋒的微博賬號沒有任何動態，就引來成千上萬條評論指責他連表面功夫都不願做。可事實上，那一年 Quintus 的生日恰好撞上謝霆鋒在米蘭拍攝美食紀錄片的外景日，他提前1週就委託朋友從日本訂製了一套限量版機器人模型空運到香港。生日當天他算準時差，趁着拍攝間隙用工作人運的私人手機給兒子撥去了40分鐘的視頻通話。因為時值意大利深夜，他怕被隔壁房間的同事聽見自己低聲念童話故事的聲音，索性轉進酒店的衣帽間，裹着浴袍蹲在地上，舉着手機講了整整40分鐘，直到兒子抱着模型沉沉睡去。這些細節從未進入過公眾視野，直到這次北海道滑雪事件被曝光後，才有與之相熟的圈內人士在私人播客中不經意地提及，語氣平淡得像在說一件人人皆知的常識。可對於被網絡情緒裹挾的圍觀者而言，這些自來的真相就像一記悶錘，敲醒了那些被斷章取義所蒙蔽的感知。此次北海道被拍到的畫面之所以能夠形成強有力的反轉效果，不僅是因為畫面本身傳遞的溫馨，更因為他恰好擊中了此前輿論對他最集中的2項指控：時間投入和情感表達。在此之前，
網絡上流傳最廣的一篇爆款文章，詳細列舉了謝霆鋒過去5年間的公開行程，用數據化的方式計算出他每年在香港停留的天數不足60天，進而推導出他與倪子見面的時間總共不超過2個月。這個數字被無數營銷號引用，成為不配當的最核心的論據。但這種粗暴的計算方式忽略了一個基本事實，即父子之間的相處並非只有香港這一個地理坐標。謝霆鋒為了避開媒體的追逐，往往選擇將見面地點安排在海外，有時是日本滑雪場，有時是英國倫敦的博物館，有時是澳大利亞黃金海岸的私人沙灘。他用自己的方式構建了一個與公眾視線平衡的親子空間，在那裡沒有鎂光燈，沒有閃光燈，只有滑雪板划過雪面的簌簌聲，或者海浪拍打礁石的回響。這次北海道滑雪之旅被細心的網友從碎片化的訊息中拼湊出全貌。謝霆鋒提前3天抵達二世谷，包下了雪場附近一家小型民宿的頂層，以避免被其他住客打擾。他每天清晨6點就起床檢查雪道狀況，因為 Lucas 今年剛開始嘗試高難度野雪道，他需要親自確認積雪厚度和坡道安全係數。有同住一家民宿的遊客後來在論壇上發帖回憶，說每天早餐時都能看到那位戴墨鏡的男士認真地用日語向民宿老闆請教當天的天氣變化，並用手機備忘錄一一記下，而他身邊的少年則安安靜靜地喝着熱巧克力，偶爾抬頭與男士交流幾句，兩人之間沒有過分親昵的擁抱或甜溜的稱呼，但那種默契的不需要多餘言語來填充的舒的感，反而更像是長期相處才配形成的自然磁場。更令輿論感到意外的是，有眼尖的網友從 Lucas 滑雪時佩戴的頭盔上發現了一枚小小的貼紙，那是謝霆鋒特效公司旗下某款由輝角色的限量周邊，全球近發行過500枚。而 Lucas 頭盔上的這枚邊緣已有明顯磨損，顯然不是臨時裝飾，而是長期使用留下的痕跡。這個微小的發現像一把鑰匙，悄然打開了另一扇認知的大門，讓人們開始重新審視那些曾被忽略的蛛絲馬跡。與此同時，關於謝霆鋒為倪子所做的隱形付出，更多細節開始從不同的縫隙裡滲漏出來。有人翻出2年前某位教育博主的舊文，其中提到 Lucas 就讀的香港國際學校曾舉辦過一次科技發明展，當時有一件名為智能噪音過濾耳罩的參展作品引起了評委注意，其設計理念是通過特定頻率聲波抵消戶外施工現場的嘈雜，以幫助生活在城市高密度住宅區的人同獲得安靜的學習環境。這件作品最終懷得年級金獎，而作品展版的致謝欄裡刻言寫着感謝爸爸提供的聲學實驗室支持。只不過當時幾乎沒有人將這位爸爸與謝霆鋒聯繫起來，因為謝霆鋒的公眾形象與聲學實驗室之間似乎隔着太遠的距離。直到這次輿論反轉，才有粉絲後知後覺地爬出謝霆鋒旗下的特效公司確實擁有一間專業吸音頻實驗室，且他在那段時期曾親自與實驗室工程師多次開會討論青少年引力健康的相關課題。當時對外宣稱是在籌備一檔音樂節目，如今看來，那份用心早已悄悄傾注在了倪子的參賽作品裡。更有 Lucas 同班同學的家長在匿名論壇透露，每年學校組織的戶外露營或慈善義跑活動，謝霆鋒雖然給小二家長身份現身，但活動所需的後勤物資常常以匿名人士的名義提前到位。有一年學校冬季露營因預算緊張差點取消，突然有一批高質量的保暖睡袋和便攜燃氣爐出現在校務處門口，送貨單上的寄件人只寫了一個鋒字。當時老師們旋以為是某家體育用品的贊助商，直到這次北海道事件後，大家才將那條線索串聯起來。這些點點滴滴的片段單獨拎出來，每一個都微小到幾乎不具備新聞價值，但它們像無數條細密的絲線，在無人知曉的角落裡交織成一張巨大的守護網。網中央是 Lucas 和 Quintus 安靜而從容的成長軌跡，而織網的那個人始終站在聚光燈照不到的暗影裡，沉默地穿梭着手中的梳子。當然，在這場輿論的劇烈反轉中，也不乏冷靜的觀察者指出，公眾對於謝霆鋒的討伐與平反，本質上都陷入了同一種情感投射的誤區。
我們太習慣於用非黑即白的框架去衡量一個公眾人物的家庭角色，要麼是完美的慈父，要麼是冷漠的渣男，卻很難接受真實人生中那些曖昧的、混雜着遺憾與努力的灰色地帶。謝霆鋒當然不是傳統意義上那種會陪着兒子做手工、接送上下學的24孝老爸，他的事業版圖注定了他無法像普通父親那樣填滿孩子生活中的每一個日常縫隙。但他在有限的可支配時間裡所傾注的專注度與規劃性，或苦比那些終日相伴卻心不在焉的陪伴更具分量。這次北海道滑雪之旅被曝光後，網絡上很快出現了另一種聲音，質疑他是在被全網討伐後才臨時抱佛腳地跑去陪兒子擺拍洗白，甚至有人逐證分析偷拍照片中謝霆鋒的姿勢，聲稱他彎腰的角度過於刻意，像是知道有鏡頭在對準自己。然而這種陰謀論很快被更多連續性的證據擊破，因為最早那張照片的拍攝日期經技術鑑定後確認是在魚鱗風暴爆發前的第12天，也就是說，當全網還在義憤填膺地敲擊着不配當爹的評論時，謝霆鋒早已坐在北海道的雪場裡，陪着兒子一片片滑下那跳陡峭的野雪道，他根本不知道幾天後自己將面臨怎樣的口誅筆伐。更不可能預判到需要提前12天去佈置一場所謂的洗白秀。事實上，若他真想利用輿論進行危機公關，完全可以在被討伐最激烈的時刻放出這些照片，用情感牌來扭轉局勢。但他沒有，他任由那些尖銳的指責在熱搜榜上盤旋了整整3週，直到風波自然平息後，才讓這些零星的偶遇照作為旁人無意間的驗證而浮出水面。這種克制本身，或苦比任何聲情並茂的澄清聲明都更具說服力。他暗示着在他內心的優先給你與兒子相處的那段真實時光的純粹性，遠比向外界證明自己的清白來得重要。整場鬧劇走到今天，當我們回頭審視那條謝霆鋒遭全網討伐不配當爹的熱搜詞條時，佢發現他所折射出的意願不只是一段明星家庭關係的起伏，更是整個網絡時代對隱私邊界與道德審判權的集體迷思。我們是否真的擁有資格近憑幾段未經證實的爆料和幾像角度刁鑽的偷拍圖，就去裁定一個父親對子女的情感容度？我們是否太過沉迷於那種站在道德高地上揮舞其刺的快感，以至於忘記了每個家庭都有其獨特的相處邏輯，而那種邏輯往往複雜得無法被壓縮成一條微薄的長度？謝霆鋒的沉默像一面鏡子，照出了圍觀者心底的焦躁與傲慢。我們習慣於要求公眾人物將自己最柔軟的情感部分剖開展覽，一旦得不到滿足便惱羞成怒地加以鞭撻，卻從未想過那些被我們視為鐵證的缺席時刻，也苦恰恰是他們用盡全力在保護的東西。Lucas 和 Quintus 終將長大，他們卻擁有足於自己的記憶，那些記憶裡謝霆鋒是個怎樣的父親，由他們自己說了算，而非由任何外人的鍵盤來定義。北海道雪場上的那頂磨損的頭盔，科技展上那件受益於聲學實驗室的獲獎作品，生日那天視頻通話裡40分鐘的童話故事，這些細微的真實碎片卻像種子一樣埋在孩子的心裡，在未來的某個時刻生根發芽，列出足於他們父子之間獨有的理解與和解。而我們這些局外人，在享用完這場輿論反轉的戲劇性盛宴後，或苦應該學着退後一步，把空間還給那些真正血脈相連的人，讓他們在自己的節奏裡慢慢相處，慢慢修補，慢慢相愛。畢竟天底下的父親有千萬種模樣，有的如山般巍峨矗立，有的如鳳般來去無蹤，但山有山的沉穩，鳳有鳳的拂面，只要那份心意是真摯的，便沒有哪一種注定該被釘在恥辱柱上。當我們關上手機屏幕，從那些空衝的評論洪流中抽身而出時，窗外的夜色或許正沉靜地鋪展開嚟。謝霆鋒如 Lucas 在北海道雪場並肩滑行的背影，終究會像所有平凡的親子瞬間一樣，被時間沖刷成一張泛黃的舊照片，不再具有攻擊性，也不再需要被誰辯護。而我們在這場鬧劇裡所扮演的角色，無論是憤怒的審判者，還是後來的平反者，其實都未曾真正踏入過他們的人生半步。那些我們以為確作夢的事實，
不過是媒體碎片的拼貼話，那些我們深信不疑的正義，或苦只是納心焦慮的投射。所以，青韻苦我以旁觀者的清醒，為這場喧嘩做一個溫和的收束。我們無法也無需替謝霆鋒證明雜麼，更無權代替他的孩子去原諒或譴責誰。親情的模樣有千百種姿態，有的熱烈如焰，有的沉靜如水，而評判他們真偽的標尺，只應握在置身其中的親人手裏。作為公眾，我們能給予的最好姿態，不是揮舞着放大鏡去尋找瑕疵或勳章，而是收回那雙越界的手，尊重每一段關係自有其不必言說的私密角落。網絡言論的自由，不該成為侵犯隱私的利刃；道德評判的勇氣，更不該建立在流沙般不可靠的訊息之上。願我們都能學會在喧囂中保持一份審慎的善意，在未知面前保留一份謙卑的緘默。理性地吃瓜，不是冷漠地袖手旁觀，而是清醒地知曉自己視野的局限，從而生出對他人生活複雜的敬畏。終究，時間是最公正的驗證者，他會撫平所有人為製造的波瀾，只留下那些真正重要的東西，在說長呼嘯的鳳聲裏，在父子並肩的身影裏，在每一個未被鏡頭捕捉卻真實存在的溫暖瞬間裏。而我們應當轉身回到自己的生活，去經營好自己身邊那些觸手可及的親情，那才是我們唯一有資格評判和耕耘的田野。